于被爱，命运叫人释怀。这次我不想逃，那都是一路遥。脑海都是你的微笑，听到熟悉的歌谣。想要条评论区全是小猫的抖音。I'm talking all around the clock. I'm talking hope nobody knocks. I'm talking opposite of soft. I'm talking wild vibes. 真的讨厌老拿手机怼我脸掰，拍出我是又肥又圆还有点呆，小眼大鼻头突出像个怪胎。知道猫每天喝多少水吗？我以前用这种饮水机，以为每天不用换水，猫就会乖乖喝那个冒出来的水。但是用过的人都知道，一个星期才换一次水，那个水很难保障干净，所以猫喝水还是要用好的材质，坚持每天换干净的水。最近双十二种草了一个可以称重的猫水碗，它碗口够大，猫喝水不会碰到胡须，而且还是不锈钢材质，补水和换水都可以通过 app 提示，真的很贴心。它还可以通过摄像头看猫猫喝水，同时也可以录像。如果你不喜欢这个摄像头，也可以在 app 中屏蔽哦。以阿福10斤为例子，大概每天喝水是200到300毫升，相当于一瓶可乐。如果猫不怎么喝水，会导致消化不良、出现便秘，还会容易引起肾结石等情况。所以铲屎官们要时刻关注猫猫的喝水量哦。你晓不晓得，在人类的世界里，罐头它是需要用钱买的。在人类的世界里，钱是哪个来的？就是需要你在一个公司里头当牛做马，才可以得到一丁点的钱。你看你的那个屋头，你住啥子了？你啥子都不住，你凭啥子一天吃2个罐头？胡爸去上海踏博会，到现场了，看看有哪些品牌和露丝合体了。麦富迪猫粮、豆柴福利款、领先猫草冻干、朗诺的棒棒糖、布兰德的冻干、福玩的猫砂。胡爸5、6、7号都在上海踏博会直播哦，直播间等你。该出去走走了，毕竟这么好看的一张脸总是藏在家里，是社会的一大损失。你这么频繁刷抖音，是因为没人找你聊天吗？死鬼，这次又想玩什么？还是老样子吗？那来吧。我晒不起车，晒不起房，但能天天晒我的宝。它真的好可爱，我真的好喜欢它。谁懂了？我知道，你看，放这里，挤这里，挤这里。啊，就每天挤在这里就可以了，挤在这里，挤在哪里？他怕，比较怕是吧？哇塞！给你吃个好吃的，快吃吧。哇，这个更香，这个要生崽？不知道，快吃，快点过来吃，别叫了，你吃不吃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快点！还有一只不敢来的，吃不吃？说了，他不吃，他要跟你啊！燕子，他要跟着你，他要找你。喂，没有，他不敢吃。那只猫也可以哦。啊，这个好吃，这个好吃，过来，快吃快吃。他在挑东西吃。他不吃那个吗？他优先吃好吃的，再吃猫粮。这样的吗？最后再吃猫粮。这只应该是怀孕的。我也觉得是，那只好像是她老公。这只是。每次你们一回来它就叫。是啊。直接干完了，你看那只它不来了，它就在那里等着。哦，好吃，它说好吃。哇！啊！哇！它怎么这种声音？不知道，好吃吧？走了啊！走了啊！走，我们走了啊！拜拜。
院套路了。我们家阿福的小弟叫发财，他们是一只厂长，就是在工厂里看厂的猫。因为6个多月了，进入一个发情期，到处滋尿，导致好多内裤都有尿，只能把这些内裤都丢了。哎，我就想着带他去做绝育，在团购里面看到150块钱，心想怎么那么便宜啊？于是我就带着过去。开始呢就刚说超重要加100，然后又额外要加消炎药8粒80。如果是要打那种消炎针，就要150一针，没办法跑那么远了，来都来了就绝育吧。合计收了我330元。带发财回来，医生说要6个小时之后才能进食，于是我就拿出阿福们一直都在吃的麦麸迪 Buff 烘焙粮，以90%的新鲜骨肉为基底，有骨骼、有内脏、有肌肉，添加了6种天然植萃精华，比益生菌、益生元更耐高温，温和还不刺激。你看发财吃的多香啊！就这样的宠物医院套路，你们遇到过吗？我笨笨的时候，可不可以不要骂我，要耐心一点，不然我会自卑的。烦恼进入了我的耳朵里，摇摇头把它摇出来。大家好，我叫没烦恼。星期天不上班，一直睡到下午，这就是我废物的一天。很离谱，我家猫的牙齿竟然移位了。昨天发了一个视频，我以为是阿福打架磕掉了一颗牙，没想到粉丝做了个对比图，我一看，这我好像我没给他嗑瓜子啊，而且他以前都没有黑点的，现在他又有一些黑点了。你家的猫猫会不会也这样子啊？